风雨，作者李尚允。车龙宝剑篇，岐伯玉中莲。枫叶迎风雨，清流自关闲。新知遭薄雪，救火结良缘。心断新红酒，消愁斗鸡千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